大家好，现在四月，很多花友的杜鹃呢，现在已经开败了。开败之后，杜鹃呢，会长出非常多的新叶出来。但是有花友反映，杜鹃花在长新芽的时候呢，同时啊，还会有非常多的这个病叶，叶片上面会有非常多的黑斑，还会出现了枯枝的现象。那么这是什么原因呢？其实就是因为你在这个杜鹃花花后啊，没有做好这个杀菌消毒的工作。在春季杜鹃花开完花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用上这个乙醇多菌灵，或者是代生猛菌，又或者是甲基硫菌灵这一类的杀菌剂，然后呢兑水稀释之后啊，给这个杜鹃花进行整株叶面喷湿，大概呢一个星期喷湿一次，喷湿一个两次左右就可以了。那么这样就可以避免病叶枯枝的现象产生。那么这个杜鹃花之所以在花后容易感染这个病害，容易出现病叶枯枝的现象，其实是有两个原因。首先第一个呢，就是杜鹃花花后啊，其实会有非常多的伤口存在，那么这个伤口的话呢，就很容易有这个病菌感染。第二个原因就是现在春季啊，温度回升，再加上雨水比较多，那么在这种高温高湿的环境下呢，就特别容易滋生病虫害。所以在现在春季，特别是杜鹃花花后，我们一定要做好这个杀菌工作，至少要做好两次以上，这样的话呢才能够避免这个病害的产生。然后后期呢，我们再给它使用一点这个洗酸植物性有机营养液，给它补酸又补肥，那么这样呢杜鹃花花后就能够很快的复壮，植株啊才能够越养越旺。好啦，本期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。